大家好，我是 Nick， 我是一名软体工程师。今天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过去几年对于白牌速克达的一些动力改装经验。那你就会想说，为什么这个频道一下讲工程师，一下讲汽车，一下讲改车呢？哎，没关系 ，YouTube 就是这样子广大的海涵的各位的创作者，好不好？我也是创作者其中之一，所以这个频道定下去就是有丰富的生态，什么都讲，什么都听，什么都不奇怪。拍卖。改车是娱乐的花费，不要让娱乐的花费去压迫到自己生活的费用，造成你每天三餐竟然要吃泡面。欢迎进站改装单单五八八减肥箱。好，那跟大家聊聊我第一台进站是在2014年到2016年的时候。那时候呢，基本上我只动了一个传动跟排气管。后来有一年呢，我的打工的领到的分红比较多了一点，所以我就想说，自己也喜欢，那不如就是来试试看做个动力提升好了。原因很单纯，一来是因为好奇，想说，别人都有玩过，那自己好像没玩过。觉得有一种心理的遗憾，毕竟人生就只活这一辈子嘛，是不是？二来是觉得，因为我上一台车是雷霆150，那觉得动力上面有一些就是我自己觉得不满意的地方，所以我想说，那不如就试试看进站的动力提升吧。于是我上网做了很多功课，看了很多文章，大概知道自己的需求应该会是做59缸单套，是这样子的改动。我第一台车是在台北市某知名车行做的，在消费上面是花了大约13000的左右的价格。我当时做五八半的时候，是五八半的气缸整组，然后以及喷油嘴加大，四支气门都换新，还有传动半组缸头的修整。那我缸头是继续沿用新进站的原厂缸头。那时候穷学生，所以我没有钱特别去改电脑，就只让店家帮我做了原厂电脑的供油补偿。反正听网络说，听店家说，只是在原厂上面网上做一个等级，没有挂电脑好像也不是有太大的危险或是差别之类的。那其实我也不太懂，我就想说，店家说 OK 就 OK 这样子，相信专业嘛，我相信专业，我自己也是专业人员，好不好？那中间大概过了10000公里之后，骑乘上面稍微有点不一样，就觉得好像不是那么的顺，所以我就跑去店家做了检测。那可能问题是气门间隙可能跑掉，所以店家又继续帮我把气门间隙调回正常。大概到18000公里左右的时候呢，发现我的车子会开始冷车熄火，停红灯没hold个油门就熄火。我觉得这件事情很危险啊！那台车大概从我改装骑到25000公里的时候，差不多就挂了，气门就卡死，然后就掉卡了。不过很有趣的是，我朋友跟我去同一间车行做的，他骑了整整45000公里才断活塞。他跟我花的价钱基本上是差不多的，他也没有改电脑，也没有做任何的服务，就是跟我一样的套餐。不过差别在于他是3代的进站，我是2代的。我只能跟大家说，改装的变因很多，不见得每个改出来的车的结果会一模一样，也会依照每一个人骑乘习惯不同而有不同的结果。那这台车呢，在我最后去大陆工作，所以我就把这台车给卖了。这边呢，帮你整理一下，59缸单套的动力总花费是4500块的排气管，3900块的传动前组加后组，不含开闭盘哦，以及13000的改缸的周边含服务，算下来 total 大概会在21400块左右。而对于我来说，这样子的耐用程度大概就是1公里1.6块钱的耐用程度。至于尾数呢，大家好奇的尾数，我在前后大胎的状况下，大概可以骑到115左右。那因为我没有特别去比较长的路段拉，我预计可能可以到120，大概是最多120啦，我不太确定。对，这件事情我不太确定。现在进站改装前的物件怎么分享？我从大陆工作回来之后呢，是2019年左右。当时因为想说也要收一台代步车，所以我选择了3代的进站，没有选择4代或5代，只是因为单纯的外观上的喜欢。那这台车呢，我一收来的时候就是 SMRT 59300的设定，包含刺猬排气管、RC1 的黄金版电脑等等周边，还有艾瑞斯的点火线圈、传动整组的。我才发现啊，这两年我离开台湾的时候，改装品已经套件化到就是越来越成熟，越来越稳定了。不过这台车在我骑了大概半年左右，在做保养维修的时候，发现这台车其实在高速的时候会爆震。那其实我对爆震也不太懂是怎样，只觉得好像会有一点声音这样子，感觉引擎多少还是有点问题的。不过我也没有太 care， 反正想说能骑就骑，我就继续骑这台车，继续通勤，继续去跑山路这样子。那这台车的尾速呢，大概趴车到123左右。路也不是太长，所以我不晓得能不能再更上去，不过大概感觉时速已经有点卡了。后来呢，直到曲轴开始出现就是哒哒哒哒的声音的时候，就发现引擎应该快下课了。再加上那一阵子骑车的时候会发现空滤旁边的油管会一直漏油，而且会漏到整个空滤海绵都会很脏，
那时候我还想说我的车是不是有倒过，但其实没有，我的车都停在比较安全的地方，也没有看到早上起来有躺在地上睡觉过的痕迹。我上网查了一下，大概是活塞环可能有问题，但我也不是很确定，我只知道那个漏油情况越来越严重。我上网查了一下，估计是活塞环有问题，导致机油会往空滤箱不断的一直冲。我还把原本的漏油管再加长，让它可以装下更多的废油。结果我出去骑不到20公里，那个废油管几乎就快满了，这个漏油就漏了有点严重。所以车行告诉我说，每次换机油下来感觉有吃机油，但其实我跟他讲这不是吃机油啊，机油就是往空滤箱冲啊。后来我意识到这件事情，就是这台59300应该差不多了。不过我既然是二手收来的，我也想说那就算了，可能是它寿命到了，大概骑乘的公里是20000公里左右。于是呢，我在手边有点预算的状况下去找了一个比较常保养的车行去做动力提升的咨询，这也就是大家最好奇的部分。原本我考量车上是 SMRT 漏噪范的钢头，要不要再继续往上做，做到 SMRT SS， 也就是常常在北宜看到会有很多人骑的车子。可是我上网看了很多影片， SS 我觉得应该是不适合我个人的骑乘需求，因为它是属于比较高转速域的发挥，那我个人市区通勤的话骑起来会非常辛苦，而且我也不想要每天都是大桶油门，实在是很累啊。再加上我发现二手市场上面很多人会一直不断的把 SMRT SS 拆下来整组在卖，那我就会怀疑是不是因为这个东西在市区可能不够好骑，我个人的见解啦，可能不够好骑，所以我就没有打算做这套，而且这套也要花蛮多的钱的。所以我和车行做的动力提升咨询呢，继续就是把 SMRT 做59300，我们并没有往上继续做，只是整个打掉重练换新的一套。问下来价钱也是不便宜呢，大概就在35000块左右。35000块里面做了什么呢？300条的万转配重曲轴 ，SMRT 原本的钢头如果没有坏的话，它就是做气道的加工处理，然后以及59的陶瓷气缸组，接车的高角度凸轮，出力点大概在10300转左右。进气系统也从我车上的30mm 换成32mm， 喷油嘴从原本的应该是130左右的换成 180cc， 还有我的空滤盖也多开了一孔，以及轻量的电盘和风扇。最后呢是含我车上原有的 RC1 黄金版的电脑撰写。在我改完的时候，我发现呢，期间还是有遇到一些问题，比方说转速太高，实在是骑起来又吵又难骑，所以回去调整了传动。这部分店家也没有和我额外收另外的钱，以及在高转速时会发现油门不顺畅的情况，也都回店家调整了好几次，至少有5次了吧。不过店家都没有跟我收任何钱，而且还帮我把一些周边都处理好。最后呢，也是完美的落幕。最后发现其实不是电脑没有调整好，而是我原本上一次的排气管已经要断了，所以造成空燃比会异常的跑掉，造成电脑会判断错误，导致供油不顺。所以这台车整理的结果呢，耐用程度我目前骑3000公里。如果你想知道后续，我哪天骑坏了，我会再拍影片告诉你。油耗大概会在17到19公里，算是吃蛮凶的。尾速呢，在前后大胎的状况下，有跑到132左右。能不能再上去呢？我是不太确定，因为我也没有那个心脏跟那条路可以拉。那有些人可能有，但我没有。现在很多人好奇，就是改装的耐用度到底耐不耐用呢？改装的套件呢，在现在的这个阶段已经非常成熟，所以说耐用程度我觉得都不会太差，只要店家的手路没有问题，他没有帮你乱搞一些有的没的，自己的骑乘习惯跟保养习惯也是好的，我认为改装的耐用度都不会差到哪里去。基本上依照我们前面的例子来看，我自己做了可能是20000多公里就挂掉，但我朋友做的是将近快要到50000公里才挂掉，所以这件事情也是因人而异，然后店家的手路人能够决定至少可以到多少都是正常的范围。如果店家组出来了3000公里就下课，那表示店家有问题啊，这可以去告他。古阿猫出现了，古阿猫不能出现啊，店改车这东西啊。改出来尾数多少这件事情没有一个人说得准，因为这取决于你的体重。如果你体重120公斤，你问我尾数多少，我实在很难回答你，这真的很难。而且前后热熔胎，对不对？真的没办法告诉你这尾数可能会到多少。那一般的情况下呢，尾数都不会有一个保证，因为这也是因人而异，传动的调整，然后你气缸的设定，然后你的排气管。基本上现在做出来的水准都不会太差，那就看你的要求是到哪里。如果你说你的尾数要150、160，那我会建议你去买重机，一样一样，多喝水，少做梦，不可能花一点点的钱就能提升这么大的CC数，那是不切实际的，好不好？不切实际。保养呢，在现在的改缸的程度，通常在59缸左右的保养都不会花上太多的钱，
一般也就是皮带，然后传动的开销会比之前的高，那通常也不会有太多问题。如果你骑很凶，那一样轮胎也是很快就会下课，所以在保养的费用上面，我认为跟原厂上面不会差到哪里去，除非你觉得这里有问题，那里又要改，这里有问题又要那改，那这个钱就是无止境的坑，知道吗？很多人会觉得说，为什么你要在白牌速克达上面花这么多钱？为什么不买汽车？为什么不买重机呢？是这样子的，因为我觉得在外面租车位也是蛮麻烦的，再加上我比较常搬家，甚至有可能下一个目标又不是在台湾，那我的重机跟我的车子，我家人也没办法顾，所以这一点对我来说是蛮麻烦的。以我个人的需求，白牌速克达还是比较好玩的，所以这点我觉得因人而异。我对重机本身就没有特别的喜好，我喜欢看别人骑，喜欢听，但是我没有自己想骑的欲望，所以这点就真的因人而异，好吧？每个人不同，每个人不同。改车呢是一个乐趣，你这辈子就只活这一次，你这辈子如果不玩呢，下辈子也不见得玩得到了。而且再加上现在电动车开始不断的推广，那你也可以看到其他国家对于电动车的政策也是不断的开始有一些规范，甚至会想要在2040年、2050年就开始逐渐的淘汰我们这样子的燃油汽机车。所以你可以思考一件事情，如果你只剩30年可以玩这些白牌或者是黄牌、红牌的重机呢？会不会觉得有点可惜？觉得好像以后老了没回忆，年轻玩可以，但是就是在自身的能力范围内，不要去借钱啊，不要去贷款，贷款改车真的很傻，贷款改车这件事情很傻，为什么呢？如果你贷款5万块改出来的东西，基本上在二手市场能不能卖到3万都是一个问题，尤其如果你的5万块里面含的都是动力套餐，那么应该更惨，因为这些都是消耗品，它在二手市场是没有价格的，它不好卖，它就是纯粹只有爽，所以这5万块呢基本上就是打水漂。如果不小心又出了个意外，你的车子撞烂了或者是被别人搞烂了，这些东西一样没办法把它变回原本的钞票，是一件非常棘手的问题，尤其在你的经济能力状况不是很好的情况下，所以我非常不推荐你在经济能力不好的状况下还要硬要去借钱改车，只为了跟别人一样比别人厉害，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不值得的事情。如果你想要玩，你可以把自己的赚钱能力精进自己，让自己的月薪额外的收入变高了之后，你想玩什么都没有人会拦你，只要你不要危害到一般正常用路人，通常那些人也不会骂你，爱怎么玩就是台湾的自由，好不好？动肩膀，上下，动肩膀，交叉，下面，下面来一下，上面，哦，好乱哦，下面，